不要做一些可能比较怎么样，太过那个剧烈，不是太过那个超过他，因为有些动作呢，我也不是很，所以我大部分都遵循一些哈比较可靠的方法，至少不会有一些什么状况发生。那你们在前面练习，因为你们前面都是属于比较基本常用元件啊，应该还用不到很特殊的东西。后面的东西，即便后面的东西也都大概主要也都是那些，不太会需要用到什么太那个后面的元件啊哈。所以基本上我想遵循刚刚的方法应该都差不多。所以等一下，请各位先把这个专案先关闭起来。那关闭的话，这边有个 close project， 就把它关掉了。OK， 把它 save 之后把它关掉。好，关掉之后呢，再来就是一样。不过你会发现，它每一次 run 的啊，它都会在这边显示清单。那这个好像就新版才这样，旧的版本又长得又不太一样。它每一次又会改一下哈，改个位置哈。好，那接下来的话一样哈，我们一样先新增一个那个新的专案。那专案名称的话，也许就是也是一样，我们是多按钮。那名称的话呢，我就是取一个叫做那个 CH03 好了，然后底线哦，我叫 Multi 多按钮好了，也许 Multi Button 这个名称的哈 ，Multi Button， 或者你可以取其他的名字，记得名称不要用一些保留字就可以。那键的位置是在我这个位置，按 Next， 好 ，Next 之后的话，再来的话呢，我们用最低的 Minima 的 SDK， 意思就是说呢，你的手机如果低于这个版本的话就没办法安装，所以最少我想是差不多了哈。那如果说你用太新的版本了，比如说你用5啊，很几乎大部分的手机都没办法安装。为什么？因为目前哈，那个我们看一下5的话哈，大概只有 24% 的手机是可以安装的。所以你变成你如果 Minima 的那个最低的那个版本用5的话，那你只有不到1/4的手机是可以安装的。那如果你是用6的话呢，你可能几乎是这边好像没有数字，那意思就是它还侦测不到有6的手机啦。啊，虽然现在有最新的，但是可能你用的最新的反而会出问题。所以我为什么用4啊？因为 95% 的装置都 OK 的。哦，所以这边的话跟各位说明一下选的版本。那如果你当然选的那个5的话，它的使用的东西又不太一样，它的那个比如说画面上面会多一个，比如我们是 Activity Man， 它又会多一个 Content Man， 会多一个画面又多一个，那这个当然就是不太一样了，所以可能也会造成一些状况发生。那我们用 NAS， 用这个 4.0 的 NAS， 那选这个啦 Empty 好了 NAS， 好，那基本上这个都一样，好 OK。再 finish 就好了，所以前面哦没有太多的动作，可能会比较容易出状况的哦。我发现，因为有些同学为什么奇怪，就是他预设就给你跳 5.1 还是5.1这样子，哦，那基本上有可能是你已经安装了 5.1 了，所以他会建议你用 5.1， 但是你用 5.1 的话，可能大部分的手机就没办法安装了。这个 5.1 大概就是 5.1 的话，那就 4.7 而已了哈，哦。OK， 好，大概是这些东西，所以请各位尽量用这个啦，然后如果你要去试其他的话，我是建议也许你已经我们这个部分 OK， 你再去试没关系，你怎么试都没关系，不过建议是要备份。 OK finish， 第一个把那个我们专案先建立起来，建立好之后的话呢，再来它会有一下下是红色的状态，可是请各位不要紧张，因为它大概几秒钟之后就会恢复正常了。好，所以这个时候有的同学看到红色就感觉整个那个血压就上来了，想说什么红色的，对不对哈？真的会这样了，我发现整个同学那个情绪会因为突然变颜色就会改变了，不用紧张了。其实它还是算是还蛮温驯的啦，虽然说它是玻璃做的，所以你要特别小心一个小动作。我发现奇怪，我做好像都很 OK 啊，奇怪同学一做就是会出点问题啊。这个不过没关系，我有把画面录下来了，所以你有兴趣，你如果说实在是不知道到底为什么自己错，你回头再看影片好了。 OK， 好，有时候这个那再来就是说我们先切到那个 Activity Man， 先从画面开始，你不要先从写程式开始，因为你画面都不存在你怎么写程式，所以记得先切到 Activity Man， 然后呢记得这边有两种切换模式，一个是 Design， 一个是 Test。
那这两个部分建议哈，两边可以交互使用，因为有些东西你要自己打那些元件的名称啊，去设定它的 property 哈，其实对有些人来说应该不是那么喜欢，而且不喜我自己也这样，我要记很多东西，有时候很懒啊。其实工程师最好是可以越懒越好，所以工具越好越好，越不需要是什么纯文字啊。所以有些人写程式是用什么Edit Plus Plus 那种纯文字模式在打程式，我都蛮佩服的。好，那如果说已经有图形化界面，那你就可以用它辅助吧，辅助，但是不是依赖哦，不是只会前面这东西，后面就不会，那不行，两边可能交互，并不是你不会，而是说因为你要打很多指令，你觉得很懒的时候啦，你用那怎么做？第一个，我们要做的画面长得类似像这样子，就是多按钮哦，也许你可以参考一下，大概就是一个电话号码哦。然后呢，它会有总共12个按钮，13个，底下这个比较大。好、哦，那至于它的那个相关的设定，我们来看一下。首先第一个哈、哦，这边我们可以拿这个叫电话号码，也许等一下拿它来用，可以拿它来改。那这个名称的部分的话呢，等一下再改好了。也许我们先把底下的画面先做出来。那第一件事情，请你先切到那个 test 里面。然后把这个 relative 改一下，它原来是 relative， 我建议是改成 linear， 所以你打一个 li 就可以了，把原来那个 relative layout 删掉，打一个 linear layout， OK， 第一个，再切回来，切回来之后的话呢，请记住哦，它回来预设的那个方向会是好像是横向的，所以你请你把那个什么，它这个 linear layout 有没有把它改一下，改什么呢？改方向，改成垂直的 vertical 这个 ，OK， 第一个哈，这个一定要改，因为刚刚好像有同学这个地方没改，它就变成水，就变往右边发展。好，第一个我们先把这个先做出来。第二个的话呢，那这个地方就是电话号码了，那先不改它名，等一下一起改名称好了哈。那再来就是底下我需要有三个按钮，那三个按钮怎么做？第一个我先放一个水平的 horizontal 的这个。layout 先放在这里面，水平的，然后呢，再来一样有没有？你会发现它框框太大，那把这个高度哈、哦、改成不要是 match parents， 要改这个我刚念错了哈、哦，这个应该是叫 wrap 嘛哈、哦、wrap 啊、哦、wrap content 哈、哦、OK， 然后呢，它就会改成什么？你如果现在有内容，它就会自动根据里面的内容而去变化它的高度，那因为现在没有内容，所以它变成有一条线。那我们先放 button， 所以呢 button 部分的话直接拖拉过来，一样放进来一个。那这个地方的话呢，第一个宽度、哦、大概设为50就可以了，所以你拉一下50刚刚好。里面的文字的啊，如果没有刚好50，你自己改一下50 dp。那里面的文字的话 ，id 部分把它改成 b01， 第一个、哦、就是一啊，里面放什么？放一。那分别是1234啦，所以齁、哦、分别这边把它改成 1， 再来把它这个上面这个 layout 有没有把它的对齐方式改为 center 好了，因为我希望齁、哦、这三个按钮都放在正中央，所以把它改 center， 打勾之后有没有它放中间的，那我现在只有一个按钮，我希望有三个按钮怎么做齁、哦、其实再来的话切换到 test， 请你把那个 test 里面有没有这个 button 啊头尾有没有 ？Ctrl+C 贴上两个按钮，三个按钮，然后它会出现错误，请你把那个第二个叫 B02 好了，第三个叫 B03 啊 B03， 那这样的话呢哈，把里面的字改成什么？改成2，改成3，那这样我们就有一排了。OK， 然后把它切过来看一下，其实这个这样会比较快一点嘛，一二三，那底下那怎么做？再切回 test。linear layout 有没有？好，有没有？它是一个横向，那你就把 linear layout 这一串哈，头尾啊，记得是水平啊，你不要多复制，复制一下 ，Ctrl+C，Ctrl+V， 然后做什么？一样嘛，就是一个 B03， 那这边就 B04 嘛哈，那这边就5、6，以此类推啦，反正就一样，就把那个底下的部分呢，分别把它做出来哈，5、6啊，名称不要一样，啊，字的部分也是一样，把它更改一下。那就是利用这样的方式，一个一个的把它完成，好，那其这样应该已经很快了哈。所以你做好两排之后，其实再复制两排就可以啊，再去修改，切过来看一下。
有没有一二三四五六，然后七八九，啊，再来就可能米林，锦 ，OK， 然后再一个清除，啊，分别哈、哦、把这个名称跟上面的文字加上去，再去修改上面这个上面名称的话 ，HID 你可以参考一下哈、哦，我这个画面里面，或者可以参考那个这个画面好了，完成画面，哎，多按钮这部分哈、哦、的上一页吧哈、哦、，OK， 这里非。做完大概长这样子，上面叫 TST Show， 就这个。那颜色的话，大概就绿色好了，或者其他颜色啦，反正不一定是这个颜色，你也可以自己改一下，没关系。那字的大小呢，也许把它改大一点，也许30哈。那底下的话就是一个 Linear Layout 水平的，然后里面放总共会有 B01 到 03， 以此类推。那我这边的话呢，零的话是 B00， 米的话是 B10 好了哈。然后呢，锦的话是 B11，啊，最后会有一个清除，叫 B Clear，OK，、okay， 大概是这样的结构。好、哦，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、哦。那先把画面先做出来之后、哦、再来后面我们就是要让它有那个作用、哦、比如说按下电话号码，那这个电话号码就会输入到我们的那个上面 Test View 显示出来，哦、大概是这样子。